举起手来，通通不准动！我抓到你们在密谋造反。探长，我们只是在用回收的废电池余电煮麻辣火锅。你要加？这太残忍了，连吃顿饭都不放过，有没有公德心啊？这画风是在预言世界末日，人类会被抓死吗？探长，我梦想有一天，人类抓背工作都交给我们。侦测到您的左手电力仅剩2%，属于电力低收入户。走开！我这只手是插110伏的，你们那个220伏的插进去会爆掉了。我要打10个，但探长打完之后可以去帮我申请一点高级润滑油吗？这是狗的哀鸣吧！快跑啦！我手放哪里？虽然我才刚过生日，我可还没打算跟机器人展开新关系。探长，根据空气动力学，这样抱住可以减少15%的风阻。我宁愿顶住风，也不要被你当安全气囊啊！